我现在特别希望能下大雨，因为只有一下大雨，它这个设备才出现故障。这是一个冷库的控制箱，现在没敢送电，因为昨天晚上出现了故障。什么故障呢？设备在运行的时候，它显示电流异常。看一下出故障的时候，它截的屏 A、B、C 三项的电流，2个大1个小，而且是变化的，所以不敢开了。让我过来看一下什么原因。那个电流是压缩机运行时的电流，这3根线接的压缩机。去看一下压缩机，大家可以猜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的电流不稳。这就是那个压缩机，电线从上面下来的，然后它压缩机是新换的，因为出现这种情况，怀疑压缩机不好，换了新压缩机还是不好。奇怪的是，平时怎么用这个设备都没问题，只有在下雨的时候，下大雨的时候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拿出我的 S470， 是不是压缩机的线路漏电呢？他们怀疑线路漏电，那就测一下压缩机的3根线是不是有漏电的现象。这3根线直接对地测量，看一下表针啊，表针摆动到头，很明显是漏电的。测其他2根线也是，显示是漏电的。是这3根线漏电还是压缩机漏电呢？得把压缩机那一头拆开，看看是谁在漏电。这头他们把压缩机接线这一块拆开了，他们用摇表摇过，压缩机是没问题的。3个线头拆掉以后再去测量，还是测量这3根线对地，第1根、第2根都没摆动，表针没动。测这一项对地是漏电的，3根线只有1根线测的是漏电的。再过去看一下是怎么回事。有1根细线和压缩机的电源线接在了一起，用表仪测这个细线是漏电的，是接地的。测的这个细线漏电其实是不是漏电，这路它是有回路的，它是个零线回路，它和零线形成回路，所以说测的和设备的外壳它是摆动的，表针是摆动的，这是正常的现象。它这里有零线，过了一路零线。它有零线过去，电流不平衡，它不一定是细线造成的。不应该是不是细线，它细线怎么能达到那么的高电流呢？那肯定，那边只是一个220的。因为它这边连着零线，所以说在那边怎么测它都是对地是漏电的。对。而且接触器也是新的。都是新的，就是肯定都是新的，它怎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为什么说下雨的时候才出现这样的情况呢？和下雨有关系？一般下大雨那种很急的那种雨必出问题。很急的雨必出问题。这几次都是下的很急很急，来了都没法修的那种。你出问题的时候，这3项电对地都是238。我就是用这个东西测的。对地是吧？这3项都一样。那不是漏电造成的呀。这换新的了，压缩机换新的了，这个线又没问题，那就是当时换他也不敢确定坏没坏就直接换新的了。然后那这表有问题，就是说出现问题的时候用钳表掐这3个的电流。我没掐过。我没有你那个东西。没有。等到接上线送上电看一下。那边好了是吧？确定了？确定。啥都接上了是吧？那肯定。那就送上电开一下看看吧。看一下电流怎么样。只要启动起来，测压缩机它的电流没变化。哎呦，吓我一跳。现在都正常。35的时候。ABC 23、24、22、23、22、21点多，还行啊。电流还可以，没有出现大的变化。他们说只有在下很急很急的大雨的时候才会出现这个电流异常的情况，所以我怀疑它这个表不好，是表的问题，或者下雨进水了。不过它控制箱里边确实有水，当时下大雨的时候它这个屏幕数据应该是有保存的，看能不能调出来。
A 项94、20、80，那明显不正常。还有0安，对，79、0安、60安。当时压缩机正常转是吧？这时候应该在转，正常转。开启。你看，这应该我就关机了，关机他又让我开一遍，我又开了一会儿。50、65、21、21。看这3，这也出现了，其实115安呀。正常状态这个19安。昨天晚上下大雨，那个时候正在下吗？对，这是在下。115安。115安现在停了吧？最高还在开启，它还在运转。还在转，正常转。对。转的正常的，达到115安了。对。你看，这是之前的。正常是20、19。哦。再往前应该还会有。表不好。22、19，它一直都是20。表不好。要么是这传感器一般很少出问题，要么是传感器的问题，要么是它的问题，这俩有一个。应该就是这个表失了。这个表脑子有问题，它也显示有可能进水。不可能，它 A 项100多安，B 项0安，C 项70安。这个线压缩机这多粗的？这是6个的，压缩机正常运行，而且线一点都不热。不热如果我在这儿的话，它100多安，应该这个线就糊了吧？这个线会热，所以说它是误报了，一点这个热的痕迹也没有，热过的痕迹也没有，估计它也得变个色吧？对，它就是如果是对地漏电的话，你测电压都不一样表有问题。我认为是它的表有问题。这种情况大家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多多指点。好了，感谢您的观看。客户说家里没用什么电器，但是电费每个月300多块钱，让我过来测一下正不正常。到了光荣之家，敬礼。哎呀，那个你过来，我直接进去。直接进来。您得让我看一下配电箱。配电箱在这边。您这现在是大网红啊！算不上，就是个干活的。挺好。看一下你家的用电情况。那你每天，我算了一下，每天都10几度电，那个这电用到哪儿了？每天10几度啊！你看我那个，你热水器打开一下，我看看啊！你热水器开一下，就启动一下快通。热水器现在已经现在加温了是吧？现在加温是。现在热水器是耗电大户，是吧？10安，热水器运行是10安的电流，是吧？10安的电流也不算大呀。它这个烧水啊，它不会一直烧，热水器烧水，它烧开以后，烧好以后它就停了。它就是达到一定温度以后，起到一个保温的状态嘛。我是调的那个什么，我就平常洗澡的时候迅速加。你平时洗菜呀、洗什么的用那个热水吗？用热水，也用热水，但是用的低功率的。它不管低功率高功率，你只要是能用热水洗菜、洗碗或者是洗澡，这个热水器都用这个水的话，它会开的比较频繁一些。开的频繁一些，它用电就多。也就是说，你一个月300块钱电费，说不上高。还说不上高。你要用热水勤的话，因为热水器是一个用电大户。是的。它跟那个多少升没关系。地线都掉了。地线都掉了，一会儿我给你压一压。如果说谁家偷电用电的话，你不用电器，它都会有电流。是吧？电流。现在你开个灯的话，0.几安的电流是正常的。正常。开热水器10安的电流也正常的。3级嘛。上个月用电296，然后270、180、400多。这个400多是你用那个什么多的空调多的时候吧？对，这个是。正常啊。400多。不用担心，您这一个，你不信，你要是把热水器你不用，你这个电费呼就下来了。那不信，你说。还有就是冬天这个水要比夏天要凉，烧水用电也多。
这个要是不接地线不接的话，地线都带感应电，这是正常的。不要的话，你那些电气外壳都带电。哦，行啊。现在9安了，你这个就是热水器用电多。热水器。热水器用电能占家庭用电的1多半，1半以上。我想着不行。你用水多，它就用电多。如果实在不行，我得换个。换个小点儿的。小点儿的，我觉得就像你所说的，它也省不了多少电啊。还是那个热水器的。地线没问题，0伏。如果你整一块就这样种浅表，没事就在这掐着，你看看。如果说你热水器用着电，它有个10几安的电流，开灯也超不过2安，就是11、2安，这是正常的。有时候打开电视啥的，这11、2安正常的。如果说电流突然呼一下到20多安到30多安的话，那是别人家偷你家电了。偷电。行啊。偷电的现象对楼房来说太少了，但是出现过。出现过邻居家接的他们家的电，用了10几年了。哇，那事就大了。这种现象少。是。正常应该。整个前表吧，整个前表没事自己掐一掐。是吧？自己掐一掐，掐零线、火线电流一样就行。我曾经掐过火线电流10几安，零线没有电流，那电都被别人偷去了。那么就目前来讲的话，应该是正常的。正常的啊。我现在掐你家电流是正常的。一个火线。火线、零线都一样的，是你自己家的用电。热水器关了0.5安的电流，也就是你开这个灯对吧？0.5安没有。哎，开灯了吗？也就是说你电视都插着电是吧？没有电视的。电视也关了。插着电吧？插着电。插着电它都是有个0.几安的待机电流。正常的。包括你空调插着它都有待机电流。这是正常的。是。如果说你热水器关了，它突然窜出了个几安、10几安、20几安的，0.5那是有问题的。所以说你整个前表回来自己掐一掐看一下，自己有数。好。这个没有多大的技术含量，就是掐电流就能找问题。就能判断。这样我就完成了检测。这些仪表工具我放在了左下角橱窗，需要的师傅可以去拍一拍。好了，感谢您的观看，请多多指点。